哇，天气太干燥了，我们需要用小小的运水车灌溉一下农作物。首先，我们来到了湖边，打开了运水车的盖子，然后把一个抽水机放到河里，这样水就可以把水桶灌满。哇，水桶满了！啊，这水可多呀！好的，让我们把盖子盖上，然后把水怒回到农田里，灌溉一下作物吧。大家看到了吗？这里的玉米需要灌溉，天气实在是太干旱了。好的，让我们把车开到位置，小心小心，不要把秧苗撞倒。打开水闸，哇，清凉的水流了下来，玉米得到了灌溉。这里还有好多玉米需要灌溉，注意注意，一压到了太多的秧苗。我们需要灌溉更多的秧苗，这样农作物就不会太渴了。哈哈，爸爸用大的铲土机运来了更多的水，这样他就可以一次性灌溉更多的农作物。好的，让我们把水放到小小的洒水车里面吧。哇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洒水车的里面。好啦，洒水车已经装满了，让我们继续灌溉这些农作物吧。看一看，这里的农作物都已经被旱的倒在了地上，它们急需用水。行了，这时候我们的水就已经灌溉完成。好的，让我们把洒水车卸载下来，装上翻斗车。我们需要运输一些肥料，这些肥料是天然的有机肥料，是用鸡舍里边的残余物发酵而成的肥料。让我们把这些肥料放到车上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好了，你可以出发了。让我们把这些肥料撒到已经浇完水的玉米地里，这样玉米就会长得高高的。农作物的生长需要水，需要养分。不过今天你已经压倒了好几颗玉米苗，小心一点哟。哇，这好脏，我们需要用水帮它清理一下。哈，干净了。